觉得我最近好像喜欢上一个人。无所谓。金娜，三高完美女神遇上潦倒中年男人。人家金娜已经有男朋友了。金娜是我的女人，你最好离她远点。我家的近况你不了解，我觉得你应该找一个能让你过得更好的男人。天差地远的爱情能有未来吗？你在我心目中就是女神。既然都是女神了，为什么不追追看？2月15号起，周一到周五每晚8点，未来综合台，爱情万万岁。